想要问的是，就公司来讲，他需要采取什么法律的？因为他有的时候被攻击也是很无辜的，那他其实也是受害者。那法律程序来讲，你有没有什么建议？各位大家有什么建议？厂商可以做的事情？其实这个是我们在座也有一个法律专家，一个检察官也有来哦。其实这个是告我那天跟他讲这个消息，他说这是告诉乃论。我就问 PK 说，那这家公司要不要告？他说他们可能希望不要这个太张扬，然后因为这个案件，这个台湾的电脑妨碍电脑使用罪，他就是告诉乃论。但是我会建议哦，既然你们都已经 release 这个消息的时候，不妨来告一下。那至少将来，如果有玩家跟你们求偿，我们现在不知道有没有啦。如果有玩家来跟你们求偿的时候，我觉得至少你要尽到我们是有希望来解决这个问题。好、哦，我的建议是这样。那因为很多公司都很怕曝光啊，但是现在今天已经网络直播了，现在百万人都看到了，所以大概已经曝光了啦。那其实我会建议报案啊、哦，我会建议报案。那至于能不能找得到，因为都报案找不到的话，那你就骂警察，说警察都没有能力找得到这样子啊、哦，所以就把那个就是压力这个变成这个警方。谢谢警察帮我背黑锅。还有什么大家有没有想？全家大有没有什么？涉世这么多年，对不对？总是可以给我们一些宝贵的建议。那个，因为以前常常我们有处理很多个资外泄的那个案例，那通常就是那个林警官所提到的，我们都会进行报案。那所以呢，之前那个侦缉队那个施秉哲先生就一天到晚被我烦，因为每次打电话，我有客户要报案，我有客户要报案，他收了不少案，但是都不能接，因为那个骇客都在大陆，都在什么地方，我们大概也知道大概是哪个区段。那但是这个东西就凸显了一个问题，说其实因为法律上面设计的一些不完备，导致很多受害商家其实他是最可怜的，因为他抓不到骇客没办法受到惩罚，结果呢那个倒霉的是商家，因为商家本身当然他尽到一些责任，但是他责任真的有那么大吗？那他尽到什么样的一个程度他可以免责？其实这个东西是法律设计可以要的。那所以大家可以慢慢思考，或跟你的法务去商量一下，第一个，万一真的出事的时候，你没有什么样？但我们刚刚看到 Sony 本身是不是有很多保险？到时候球场的时候，这些保险都可以赔哦，几百万、几百万美金、几千万美金都在哦。那这个保费其实很便宜的，你可能一千块美金就可以保意外险了，就可以保那个几百万、几千万。那所以我们建议说，第一个跟保护商量一下怎么设计这个部分；第二个，那我们会建议报案；第三个，那你不用怕，你不用担心怕曝光，因为坏事一定传千里，怎么遮都没有用。谢谢。我们也希望厂商可以积极处理问题，因为态度最重要。软体一定有漏洞，然后系统也有漏洞，可是怎么去处理它很重要。还没有问题？对于今天这四个 talk， 我再补充一下哈，因为我发现这一次这个还蛮严重，因为它是一个游戏安装档。那其实我觉得它不是一个新的手法，因为大家这个有曝光没关系，像去年这个政府机关的国党局，它也是一个更新档，然后被人家下手脚，而且在去年年底也有另这个我不知道有没有曝光，所以我不敢讲。去年年底也有一个类似这样子安装更新档，也是一样。所以我觉得现在他的手法可能是他朝最上游的安装更新档，因为每个人既然你使用，他就是要让所有使用者，然后你一定要更新，你一定要安装，然后你就中了。所以我觉得这个搞不好是这个游戏的这一次的手法，就是这个联想到国党局这样的手法，可以影响到非常非常多的人。然后我觉得以后可能他一开始第一次的 APT， 他也许只是先慢慢打，等他打到可以弄到这个安装更新档的时候，我觉得这个时候的使用者，他比一封一封 email 寄来的影响层面会更大，而且你一定每个使用者不得不更新嘛。哦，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在座的技术专家可以大家可以好好研究一下。有没有想问问题？问更多未公开的爆料？可你可以问，但是我们不一定会回答啊。那以这次游戏公司，它连安装档报官网上的时间档都会被植入后门，或是直接而已显示。那我觉得它真的只有这两个
人事受害吗？还是说他其实整个公司已经沦陷了，他所有主意出来的东西都是有问题的？这个要谁来讲？我这边首先还是要肯定一下那个这间公司他们的态度了，因为他们其实在收到这个讯息之后，就立刻隔天就立刻飞了，再从新加坡飞了他们的工程师，然后负责人都跑到台北来了，然后也很积极的很非常快速的在跟我们联系。那所以现在真正的内部的情况其实我们也不清楚，因为我们现在能得知是外部的就是看到他的 installer 被换掉，那所以他们目前是正在处理中啊。那一个 installer 游戏的 launcher 会被感染，那这种情况，这种可能性其实非常多啊，有可能是 server 被打进去而已，那当然也有可能是整个内部都沦陷，都是有可能的，但目前就是他们在内部调查中，那这个其实他们也不是那么方便的公开。不过我们有一直鼓励他们，就是如果有确定是他们的使用者受害，你一定要勇敢的来面对他，然后也一定要通知 user， 然后而且在另外一方面，台湾汉克年会也是立刻的联络趋势科技嘛，就是把所有的感染的档案，然后病毒档案都给趋势科技，所以。对一般 user 的话，现在就是可以尽快的来下载趋势科技的工具，然后来清除一下电脑的感染。对，那他们在公司内部的清除方面，这就是要交给他们自己来处理的。那我们当然可以协助，但是这还是属于他们的内部的部分。谢谢。好，那个趋势有提供这个 Coding Tools， 那我这边补充一下，因为我刚才有看了一下趋势所提供这个工具，它是 General 的这个扫描软体，所以不是说玩家下载下去有扫到，就是说我中了 Plug X， 因为它除了 Plug X 病毒之外，应该还会扫出来你电脑里面其他的病毒，所以不要说太过于恐慌说，扫完之后哇出现病毒就是 Plug X， 那就是 Garena， 不是，事实上是听这个工具能够清除 Garena 这次事件的病毒啦。我补充，谢谢。有没有问题？我知道好像很多游戏厂商有来，有没有业者想要问？大家好像怕录影不敢举手。有没有问题？弟弟，你要再补充一下。我想讲的是那个这个问题，绝对不是只有这家游戏厂商问题，就是所以每一家都其实要小心，就这样。在座也有这个张玉敏穿插这个双弹瓦斯，是不是？那因为他之前是在那个苏联，所以他经常帮企业组织这个 CSIRT 这种所谓自然事件处理小组。那就刚才那个大大报告的这个 Sony 啊，还有就是南韩这个核电厂啊，还有包含这个这个 Garena 的部分，你觉得这些企业它本身里面是不是需要有一个 CSIRT？因为 CSIRT 一直是很重要的一环，因为你本身一个公司里面，当然如果说你像火灾、水灾一直都稳定，但是呢，资讯安全事件有没有做过稳定？再来有谁要来做？那像这个东西的话，包括你怎么处理，包括什么寻求外界的协助，其实是 CSIRT 在做的。那像这个东西的话，其实例如美国社长，像我的话是因为早期就那个到就是接受这个社会训练。所以它本身已经有一个非常完整的一个，比如说整个包括组织的建构方式。那当然，我在2000年的时候把它带回来的时候，我们台湾政府听完了，那觉得很有用，结果一大堆都设的 CC， 然后 CSIRT 就可以出来。那设 CC 跟 CSIRT 不太一样哦，设 CC 做通报 ，CSIRT 做黑手，要下去处理的，然后要去到处寻求协助的。那你可以联络很多很多那个其他的 CSIRT 来协助你。那各公司只要比较大规模，都会希望有，因为你可以从你的那个 CISO 啊，或者资讯长那边直接下面就是直属一个这样的一个团体，甚至你可以好几个独立的，那有一个专门处理所谓的硬碟被摧毁的，像这个东西怎么马上备援回来，那或者说恶意程式要怎么分析，或者是网站被入侵要怎么处理，你可以成立很多不同这样子的 CSIRT 单位。
那所以我们还是会建议说，当你企业到达一定规模的时候，你可以从那个企业双全分析里面开始来涨，涨完之后你就知道哪些企业、哪些你的那个公司单位是非常重要，哪些资料是非常重要的。那这些非常重要的话，你是不是应该配一些所谓的这种处理人员，而且是专职的，而且他可能是专精的，也许你可配那个三组、五组像这样的。那这样子可以确保说，不会在某个时间，不管整个公司就死光光，整个硬件死光光，所有东西都背不回来的时候，有些公司可能这样倒闭的，特别上市上柜那更严重，或者是资料外泄的话被罚很惨。那所以呢，我还是会建议说，那个CSIR这样的一个组织型来建立的。谢谢。问题想要请教在座的各位专家，就是像 Sony 还有像南韩跟这个 Garena 事件，你觉得他们内部现在应该要怎么样子来进行后续的调查，以及是这些证据的保存来讲的话，现在是就是很重要，因为你要能够回去追踪到底这个事情发生的 root cause 是在哪里嘛。那再来就是说，那这些已经有一个灾害或是出来的时候，你建议他们的应变的机制，就是说他们现在应该要怎么做，例如说以 Garena 来讲的话，他现在发生这样的事情，像在座的像这个我相信这个 Debcore 应该可以给我们一些建议，就是说像这个往这个 Installer 或是 Launcher 被换掉，那他的整个Deploy 的这个组成式的流程，或者说他内部应该要进行怎么样的一个治安的隔离，或者说开始进行一些调查的机制。谢谢。我们之前是有遇过一些游戏厂商的通报说他们网站被害，或者是游戏有资料被改，但后来有一起也是有点类似说他们可能有已经有被植入一些恶意程式，但是那是他一个比较高明，他把相关的 log 都清光，所以他们其实后来要追查非常困难。所以我们认为应该通常第一个是企业平常就要像刚刚提到保存足够的 log， 然后并且要做一些异地备份。那再来就是说，平常要有专责的人负责。像我们那次遇到的情况是，他们可能是一些MIS 或者是根本就只是程式开发人员而已，就兼职负责那一次的事件处理。但他们对这整个事件处理的流程其实都不甚熟，他们可能甚至不知道说，我在写程式或者建制 server 的时候有哪些功能应该要关闭。那整个企业应该建立一个这样的一个 SOP， 那找专人负责，这样会比较恰当。我问一下，就是如果说他们的开发习惯，我从开发，因为我没有写过游戏啊，但是我在开发其他东西。那如果说就是从如果有开发的良好习惯，就是所有的 code 都有版本控制，那包含到做持续整合也都有版本控制，包含编译的 script 都有版本控制。也就是说，所有的东西都有版本控制的话，然后去监控所有的档案异动，是不是有可能避免掉这一次的意外发生？要做到所有版本控制都，所有东西都版本控制是有机会去避免掉这种情况，但是前提是，因为我们觉得通常说会发生这种疏失，其实还是人为啊，你说。要所有东西都有版本控制，那他真开发人员真的确实都有上板吗？或者说他上板的时候，他是不是有写相关的记录？比如说一些注解，或者是他根本就把很多一大笔一起上板，那他你也很难去追踪那一整批程式里面到底是哪一支出了问题。虽然还是有机会，但是就会变得比较复杂。所以我觉得这样做确实是能。防度这些弊端，但是在政治上面会比较辛苦一点。我这边补充一下，这次的事件其实不一定和版本控制有关系，因为被插入的环节有可能不会是在程式码的部分，就是它程式码可能完完全全都没有动到，可是它最后包装的时候它把这个加进去了，或者是在最后已经包装完了之后，它再重新包一次。这都是有可能的，所以程式码只是一个部分。那另外你在 release 你的档案的时候，数位签章或者是档案的完整性，整你的 installer 或者整个 package 的完整性的检查确认，这也是非常重要的。还有问题？第二个问题。怎么要被误解？那个 package 上面会买不到。
有两边可以买一张，是不是？楼下超商有在卖。各位，其实不只是那个游戏的这场的问题，包含 Sony， 包含那个南韩的核电厂的事件，还有前面的演讲内容，都是可以把握的。要补充一下刚刚那个问的问题 ，Plug In， 那 Plug S 什么地方买得到？那基本上你只要看一个电脑说你有七亿，那你就会中，那就会那有的话你就可以自己去改了。那所以呢，基本上那顺便增加你的飞行功能。是我要控制的，不是被控制的。好，还没问题。请说，那个我们美丽的助理小姐。在后面、我想请教一下，从哪边可以发现说可能哪是被入侵？他说从哪些地方可以知道是格瑞纳是被入侵的？因为这事件跟我没有任何关系，所以我请他们发言。Installer 那 launcher 被换掉，这件事情就是至少他的网站已经是人家可以控制的，人家可以进去修改档案的。就外面看起来就到这边而已，所以至少它的 server 是被入侵的。有可能是内部啊。当然有可能，这是都是有可能的。因为我会问这个问题，是因为 Garena 是一家入资的企业，所以我才会问这个问题说。为什么凭什么说他是被入侵，而不是内部的人员？因为他所有的开发人员都是大陆籍的。上次，对，我没有证据可以知道更深入的东西。我们只是确定玩家的安装包下来都是有问题，只知道这样。我们刚刚我总结一下，其实我们推论入侵原因是这样：我发现这个事件是跟其他的游戏公司被入侵事件是同一组人在做的。就刚刚讲的韩国的事件跟其他 paper 所提到的，我们有一些证据可以做一些关联，它可能是某一些特定的骇客集团专门在入侵游戏公司，所以这是我们的推论。那正确这些证据还需要更多的实际的证明。那这是目前刚刚从 PK Kenny 还有各位大大的研究里面提到的，对，这只是参考。对，就是目前的，我们通常用就是以。就有什么证据就讲什么。那以目前的证据来看，很多的 malware 分析的资讯，就是刚刚有讲过的，是可以查在 Google 上查得到，对应到很多，比如说 Kaspersky， 然后 Dell Skewers 他们的研究报告里面有对应到的一些 indicators， 都有对应到，所以可以发现这个安装档里面的这个恶意程式是跟那个报告里面的那群人有关系。那在那个报告里面描述，这群人就是已经长时间攻打游戏产业打很久了，所以从这边这些资讯看起来，似乎就是还就是应该是可以连接到这个攻击族群在打游戏产业，所以他被入侵的几率还蛮高的。我觉得至少我觉得啦，当然不是百分之百。还没有什么问题。刚刚那个线上转播的朋友可能不知道，刚刚精彩的内容全部被一块黑布盖住之后就断掉了。但是我稍微简单说明一下，就是我们发现这个 home 城市事实上跟其他游戏公司被入侵的事件是有关联的。那关联多强呢？你们看录影带里面都会有，就是我们发现这是一个特定的集团在攻击的游戏公司，所以这是个产业的问题。有没有问题？如果没有的话，没问题。最后一个问题，好，老师请说。请问，刚讲那些手法是不是广泛我们称为白加黑的攻击，就大陆的用语了哈？就是白加黑，就是可能合法的数位签章或是合法 DLL 流，然后在最后可能在尤其在就是你刚才说 install 在 package 当中然后加进去。那据我所知，好像这种白加黑的手法好像没有一个很好的解决方法，那或许我不太清楚各位有什么想法。这个白加黑，可是外全大大应该，好，不，你自己也可以回答了。我有主持人。好，玩家好，玩家先好。白加黑怎么处理？好，
好，那这个对于一般玩家来说当然是有一点点难度了，但是其实早在第一个时间点就已经有一些部分的防毒软体就已经有警报了。那当然不是所有防毒人都有警报。那如果你真的要侦测的话，基本上是从他的行为来看起，因为数位签章只是代表说这个签章这个档案是有效的，就是被一个合法签章所签的，但是他还是一定会有一些后续的恶意行为，像是他突然就在你的重要的系统档案重要的系统目录里面多了两个档案，那这基本上不会有太多游戏有这样的行为，而且还会连到一个恶意的 domain 去，然后如果你抓风暴的话，还看到他在传输资料，那基本上这不应该是一个，就算是有数位签章，也不应该是他该做的事的这种恶意的行为。基本上，如果真的要对抗白加黑的话，可能还是要从行为方面来看。对。然后网络上的朋友有个问题，我这边代为发言。他说，针对格瑞拉发布350万套防毒软体给玩家的做法，不知道各位有没有什么看法？我是主持人。那个有没有其他的先回答？好，那我来看我的看法是。第一点就是刚刚有提到说350万是不是就好像 PK 提到就是350万是不是表示说350万的那个使用者受到感染，那其实应该没有那么严重啦，就是在我跟那个Garena 的沟通过程中了解，就是他们在台湾的用户有350万，所以他们在第一时间他就还没有很确认各种感染入侵的状况之前，他们就立刻决定了花钱去赶快要紧急的要替使用者来清除这个感染，所以他们就准备了350万份，因为他们在台湾有大约350万的使用者，那让每一个使用者都有一套至少有一套防毒软体来可以清除这次的攻击。那所以从我的角度其实还是肯定的啦，他们还是有想要解决问题啦，只是可能是经验或者是一些应变的机制没有那么健全，而导致说这次就是可能一些玩家会有一些抱怨，或者是还造成外面其实还有很多质疑的声音在那边。好，大家好，那我想要问一下那个 Bow Report， 就是可不可以讲一下说未来，因为大家知道乌云平台算是目前大家都知道它蛮有名的吧，那往后 Bow Report 会怎么跟乌云这边合作，那跟它会不会有一些差异化这样子？好，我们其实自从他们之前来那个汉克联会演讲之后，我们就有跟他谈合作的是有这样的计划，那因为我们上面之前有讲到，就是说其实他们那边已经有一些台湾的通报台湾的一些安全问题通报在上面，但是显然是这个通报的管道不顺畅，所以那些问题在还没有被修之前呢就已经被公布完整的细节了，也就是说就是一直被爆料，处于一直被爆料的状态，所以我们也觉得这样的状况不太好。那我们后来有一直在跟他联系，但是似乎好像有一些不太顺畅的状况了。不过这个我们会继续进行，对，我们继续进行。那另外我想要讲的就是说，在我们在处理这个通报的状况，有几件事情可以讲一下。第一个就是，我们这个平台其实不只是可以通报漏洞，就是你发现一些治安事件也是可以通报的。比如说你发现一个游戏可能需要这次的状况，你发现一个游戏它其实受到这个病毒感染，你可能没有足够能力来判断说这个是真的还是假的，然后那不妨可以 submit 到我们的平台，我们可以帮你找专人来做这样的确认。或者说你发现一个网站，你连的状况，发现它好像有一些异常的现象，或者是有一些被入侵的迹象，你都可以来通报。好，那我们可以协助尽快去找到这个相关的业主，然后去帮他协助解决这样的事情。好，那另外的事情就是说，我们在跟这些企业跟厂商沟通中，常会遇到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前面讲，就是大部分状况是他不理你，你这个 email 发过去呢，就石沉大海。
好，那要不然就是你 email 过去，能不能碰到这个奇怪的客服，然后他就会就搞不清楚状况。好，那这个是最常的状况。那我们刚刚有提到，就是说我们希望就是推广，就是企业他们会有一个网页去宣布他们的资安政策，那里面也是刚刚林警官这边有提到，你必须要有一个资安的对应的窗口，好让我们要跟他们沟通，或者是 user 自己要跟他们沟通都能更顺畅一点，然后也不会像我们要去找这样的沟通单位是非常的困难，然后会 delay 到非常多处理这样的紧急事件的时间。那另外的话就是我们也希望就是可以透过我们这样平台，可以把一些这个大家对骇客的观念做一些提升，就是一般可能大家对骇客的观念都不是很好，然后可能就是怕这样的事件跟这样事件有关的通报等等都采取比较负面或者消极的应对哦。那我觉得大家可以从 HECOM 啊或者是我们Logical 这些服务来看，就是很多骇客他都是愿意要去做一些正面的事情，那大家应该也要去慢慢去接受这样的状况，就是骇客他不是都是找你麻烦，他还是很常常会希望是能提供他的技术来改善这些不管是治安的时间或者是一些可能一些不管是一些紧急游戏的一些状况等等，然后他们都希望可以提供一些协助的。好，谢谢。对，我再肯定一下，其实一般公司遇到被骇客入侵的第一个反应就是我们没有资料外泄，哪来的存储问题之类的，就是他们不承认资料有外泄，然后采取消极的态度，希望忍一忍就过去了，这种态度是很不值得肯定的。那我觉得这次游戏厂商的反应事实上是很正面的，算是很快速而且有诚意的做了。那当然做怎么样，当然我觉得很多讨论的空间，但是我觉得他们是基本上是为了大家好，那这是我们大家会想看到的。最后一个问题，来，大家先举手了。啊，麦克风给他。你输了。我比较想问那个 DevCo 关于渗透测试的问题，因为我们也有在做这种东西。那我想问说，就是你们做渗透测试，那厂商有漏洞的比例是多少？那另外说，你们要怎么定义说这个渗透测试已经做完了？那另外说，你建议像你有刚提到说有组合漏洞的这种东西，那当新的漏洞出来的话，你们建议说是不是要马上来做一次渗透测试？通常我们做渗透测试几乎都会找漏洞。如果你要问比例的话，那应该是100%。我们目前还没有遇过找不到漏洞，但可能是风险高中低的差别。有些厂商，他们平常开发习惯就非常好，所以我们都只找到一些低风险的漏洞。那大概是这样子。那比较可惜的是我们找到有高风险漏洞的企业就占了90%，所以几乎10间就有9间里面。就有他们都会有高风险弱点，这是比较恐怖一点。那再来是说怎样定义做完一次渗透测试？那我们是因为我们有公司有6个人专门在做渗透测试，那每一个人擅长技能都不同，那我们都会通常针对整个专案，那每个人提出一些观点去讨论。那接下来我们另外也会依照一些国际规范，比如说 OWASP， 它每隔几年都会更新一次它的那个 testing guide， 像最近就有好像2014的版本，那每年那些更新之后，它细节都多不少。那我们会针对至少会把那全部扫完一遍，那再加上我们自己常见的一些台湾的问题，那再去额外做测试，比如说金流啊，或者是 OOS， 或者是一些其他部分这样子。那通常我们会测试完之后会跟经销商修补，那他们修补完，我们再提供一次复测，去验证说那修补方式是不是对。那整个流程跑完，我们就大概定一次渗透测试做完这样子。那刚刚最后一个问题，不好意思，有组合漏洞出现，那是有新的洞出现，那大概会不会建议我们？通常新的漏洞大概都是比较单一性的，比如说像 Shellshark 或者像 OpenSSL， 那我们的态度通常是说会马上通报厂商，但不一定会建议他要做渗透测试。不过这个问题就比较像 Bug Report 这边可能会面临到问题。像有一次我们在通报 Shellshark 问题的时候，就遇到我们打给一间银行，
但那通电话转了大概五次吧，就内部一直转接，哦，我帮你转到资讯部，资讯部说，哦，我帮你转回客服，然后一直跳来跳去，那都搞不清楚到底谁负责。那好不容易最后大概转到第四次、第五次，才找到相关的人，但还不知道他有没有权利去负责这件事情。那最后也没有回应，那真的这种事情我们就觉得蛮遗憾的。对，那另外就是有些厂商他可能通报之后，他根本也不敢反应，或者是说，你们是不是有要来勒索什么的？所以搞到最后，我们自己也不是很敢通报。那现在有 Volleyball 这样的平台，我们会觉得可能会比较有一个正向的循环。简单的说，我们就是做善事的啊。渗透测试部分的话，基本上因为如果你不做的话，你可能没办法比较了解到底自己整个企业里面出了什么问题。那但是呢，有一个重点是，通常渗透测试到底什么时候就要做完？那这时候是整个那个合约的设计都很重要，因为有些单位他会很清楚的跟你说，我要的就是资料会不会被偷。那基本上你做不到，其他的漏洞这些东西它可能是会消失。那这个东西其实是，比如说执行的资安公司跟业主这边去协商，要把这东西定得很清楚。因为我们有看过那个资安厂商非常辛苦的执行完之后一毛钱都拿不到，因为他上面合约写就是你要打穿，什么叫打穿你要讲，结果他说我要打穿一直打到内部啊，但是问题是到底你怎么定义的？所以我会觉得说，像这东西的话，就第一个渗透测试的方法，就可能如果你是执行的业者，你要很清楚的解释给客户听，你执行的方式是什么，执行的成果可能是什么，那哪些东西要执行，哪些东西不执行，不然的话我要偷资料很简单啊。我比如说我 USB 里面装个100个，我拿个100个 USB， 每个都有后门，那我到你的公司的门口去撒一堆。总是会有员工去捡嘛，捡完之后去查，就不中嘛，马上资料偷完了，这样可不可以？这个是可以的哦，在美国很多做这个，但在台湾的话，你会做的话，你会被人家骂。但是问题是，万一真的你是请国外来做，他可能做完之后跟你要钱的，你不要钱他还打官司来告你。像这个东西其实就是你怎么定义这些东西，是一定要从网页进来的，还是电话就可以进来的，还是我半夜直接从后门进来的放在那里？像这些都是定义清楚，台湾可能你还没有比较遇到。比如像我们常常出去国外的话，那个渗透测试那个千奇百怪，那真的半夜偷偷敲门就跟你讲，我合约要换，就他跟你讲合约的时候，就是猜一下，那第一天跟你讲我做完了，啊，那就跟你讲在关。好，那所以呢，合约设计很重要，方法规定很重要，在两边的同意什么时候其实要先谈好，不要做完之后再谈来不及了。那这是大概我们一些经验分享一下，谢谢。丢 USB 没人捡啊，丢 SSD 才行。那个尤总最后一个问题，好，那就是刚刚那个 Plugin 那个东西，我看到每个人的 slide 都写 APT， 可是除了它是用 Plugin， 有没有其他的证据它是真的是 APT？ 因为我之前也听过一个 case， 就是它用 Plugin 来收集我那个 game 的货币，那这个看起来比较像 crime 的那个 behavior， 不太像 APT。还有没有其他的证据？那个居地了，居走了，那谁要回答？还有那个 Build 讲的是没错啊，因为这 PlugX 你可以看到它那么多名字，就知道说它事实上被用在不同的任务里面。完全要看他被委托的这个委托方呢，他的目的是什么？如果他目的是要窃取游戏的账号资料，那他基本上就会被用来那个目的。所以说，我们看到 PlugX 他这一群是一个非常有纪律的，而且非常技能数能力是非常高的。当然，他的 PlugX 不是只有用在 APT， 没有错，他还是有用在透过黑产啊或者其他的一些面向，这是有看到的，没有错。不过还是要回到那个 APT 的定义的，就是 APT 的定义实在是非常的模糊。那如果你是形容一群有组织的人，然后长期的锁定某个领域的企业在攻击的，那这次的确是哦。那因为 APT 广义的定义，其实它不一定是政府支持的，它只要是有组织，然后长期的 advanced persistent 嘛，那 advanced 它只要是有 persistent 这个特性的话。
然后又是很专注的在打，而且似乎这次也还不确定他到底是不是想要偷游戏账号或什么。那在之前的 report 里面提到的都是想要偷程式码，然后想要偷这间公司的一些智慧财产。那这种状况似乎是比较像 APT。 好，没问题咯。那我想延续一下刚才 Adam 问那 Value Report 的问题，就是你刚才提到说事实上治安事件可以通报，那我不知道我们在治安事件通报跟漏洞通报这两者之间会有什么不同处理流程，因为一般漏洞通报你会给一些厂商一些时间去修复，可是以治安事件或是像以这次游戏被植入后门的状况来讲，你越晚通报的话事实上受害者会越多，那跟漏洞修复那问题是不一样，那不知道你在事件通报这边会有什么特别的处理方式。好，我想我们其实处理方式没有什么不一样，对我来说我们是通报者跟企业的一个中间 的中间管道，那我们收到这样的资讯，我们就会去联络这个受灾或者是这个对方的这个企业，好，那会跟他们沟通说我们有 user 通报这个弱点或是通报这个事件，好，那我们来进行确认，好，那确认没有问题，真的有这个问题的时候呢，我们就会来说那我们来提供一些技术细节来协助你们来做这个修复，或者是去如果是自然事件的话，我们就来改善这个事件，就像这次格瑞亚的事情一样，我们也是后来有去他们公司去谈说现在的状况是什么，那我站在我们这个第三方角色，我们会来做怎么样的处理，就算我们知道这个问题已经被公布了，那我们现在要做的事情是比如说就像我们的协助或者是说你们现在的状况到底是不是修正到什么样程度，比如说我们后来了解其实数位线上部分他们还在 revoke， 那我们这个时候就会跟他们谈到说我们公布的时候我们要是不是要公布，那用什么形式去做公布，那就是会讨论这些事情，就是我们希望要一直强调的是我们希望就是做一个桥梁，不是只希望爆料我们希望说我们这个消息出来，第一个我们大众有知的权利，但是我们的企业呢，我们也不要影响这个企业说我们爆这个洞然后就一大堆去攻击它，然后或者是像 Windows 8.1 这样状况，其实也许它 POC 出来去造成很多的骇客他去写出来的攻击程式我们需要是去做更多的沟通，跟企业方做更多的沟通，来采取一个比较好的公布的结果，也就是我们讲的所谓责任的揭露的方式。然后这个是我想不管在做事件的通报的处理或者是漏洞通报都是一样的，那中间可能处理的时间会有一些不同，那大致上是一样的。谢谢。好，因为时间的关系，那如果有问题的话可以留下跟讲师讨论。那今天啊，我要先跟线上朋友说抱歉因为我们准备都很仓促然后那个场地的一些问题下次我们也会改进，那但是不论如何也很欢迎大家以后持续支持我们的活动，不管是 HeCon 或是 Bar Report 或是我们 HeCon 其他的活动，那也持续关注我们的部落格或者是 Facebook。 那最后请给所有讲师跟我们的工作人员一个掌声鼓励。好，谢谢各位，礼拜五好，可以回家了，拜拜。